最近吴谨言在浩兰传在线霸气威解，霸气威武的性格让他面对惹他的人丝毫不手软，让人想起《延禧攻略》气势十足的魏璎珞。从舞女到皇后，这几种造型哪个最美？吴谨言在浩兰传中最让人惊艳的就是舞姬的造型，真的超级美，服装也比较鲜艳。有了高门贵女的婀娜身姿以后，即使成为舞女也是碾压众人。然后就是前期剧情最常见的造型，也就是赵国王后的贴身侍女，她大概有三分之一的时间都穿着这件衣服。结婚后的她梳起了发髻，戴上了美丽的发饰，服装也变得稍微华丽一些，很有新婚女子的感觉。这个造型年轻好看，符合她这时的心境，给人一种初为人父的感觉。初为人父后的她穿着似乎华丽起来了，但因为身份的原因，穿着打扮还是依旧的淡雅不张狂。再一次的造型是她和儿子嬴政回归秦国后，她成为秦国太子妇。秦国以黑色为皇室尊贵的象征，所以看他们穿的衣服通常都是深色的。后来李浩兰从秦国太子妇变成秦国王后，所以服装发饰更显华丽，让她变得霸气外露。后期的秦国王后因为有了这个身份，所以在服饰装扮上显得更加成熟稳重，看起来干练了许多。因为身份地位的象征，衣服的颜色后期都是深色，但造型也是花样百出。不过毕竟是王后，应该有王后的样子啊。整部剧后期有点暗黑系列，也是我喜欢的风格，里面的造型也是高端大气。你们比较喜欢哪个呢？